好精彩的复仇大戏，前任和小三结婚了，然后订了婚礼乐队，但是他不知道女主就是主唱。在婚礼上，女主背对观众唱歌，等新人一登场，瞬间转身换歌，唱起 Before He Chase， 在场所有人瞬间懵了，最后女主完美复仇。